仙境绿港，壮志蓝湾。知府生于山海之间，回望古时，城野于绿，环水而生，港湾兴隆，街道繁华，尺度宜人。知府岛和崆峒岛共同组成了知府湾的外部屏障，使这里成为一处防风消浪的天然深水良港。工业港口的迅速落成，促进烟台与世界的链接，却也渐渐阻隔了城市与海的联系。作为一支成长于港口城市，致力于复杂型滨海城市设计研究的团队，我们希望将湾区经验与前沿理论融入到知府湾实践中，结合烟台独特的山水特征，构画仙境绿港、创智蓝湾的项目愿景。知府以仙境闻名，而仙境是一个无法定义的图景，我们希望从人的视角出发，对现状的观察优化，将其转译为未来的全新的港城生活方式。从堵塞到流动， Optimizing the movement of goods, people and seawater through the site. After being blocked from its natural cleansing flow for over a generation, our proposal prioritizes water, introducing it back into the city. Also, we focused on multimodal traffic planning from a regional scale down to a block scale to fully consider how new waterfront development reshapes the future mobility system. 过去的40年间，1243号突堤依次建成并投入使用，填海式的工程设计满足了高效扩张的需求，却阻断了潮汐洋流的路径。岭内湾水交换率平均下降 54%， 导致水质变差。我们针对各突堤现状条件提出三级改造策略。14突堤顺洋流方向增设透水通道，缓解末端瓶颈效应。2突堤软化岸线，改造为生态岛，形成自然净化海绵。3突堤构建潮汐内池和中央公园。通过增设调蓄水闸，利用潮汐势能定期冲刷内湾，提升水质的同时，将流动的水重新带回到城市之中。整合城区零碎的绿地，生态廊道向海而生，形成年轮铺展衔接山海的开放空间体系。极端降雨情况下，吸纳城区径流和山地排水，以空间换时间，保证下游城区的城市安全。交通上，借助港口腾挪的契机，近期形成双环疏解、枢纽直连的对外路网，延伸港湾大道，构建对内交通环线。远期预留海底隧道，缓解末端交通。针对烟台站周边拥堵瓶颈，局部下沉环海路，并设立地下环道，立体接驳各类交通，构建出站建海、海陆换乘的综合枢纽广场。从消逝到重生， We bring nature back to the waterfront, reviving and conserving the natural edge. This creates a visible dialogue between the historic and future shoreline and injects new life into preserved port facilities and architecture.岸线的生长，工业港口的发展，为这片土地留下了无数的记忆。我们将这些记忆归纳整理，提出相应的改造策略。历史岸线公园是历史岸线的再生，也是未来知府的绿景。
多条生态绿廊从中生长，构建起未来之福的绿港生境。轨道遗址公园串联室内外空间，激活沿街道生活。集装箱市集，体验跨时空港湾，感受烟火气之福。原造船厂改造提升，起重机与船坞变成海洋探测的试验场。油罐共创艺术中心，打造创意人群的超级孵化器。钻井平台主题乐园成为海洋科普的网红打卡点。从场地到场所， We take the hard-edged industrial rectilinear piers and reposition them to create four new bays, each with a distinctive character and theme. Our design transforms the industrial port into a living and productive asset for the 21st century city. 通过分析中外海港城市的结构差异，了解过去百年港城变迁的发展路径，总结出契合亚洲特征、具有烟台特色的港口城市发展模型，提出有厚度、高渗透的港城界面，以此为原型探索未来港城共生、新型海洋产业和绿港蓝湾生活的可能性。我们提出从传统的以陆地为中心向以海湾为中心转变的城市发展模式，将四个边界生硬的工业突堤转变为四个特色鲜明的产城港湾：科创湾、生活湾、乐活湾、风情湾。针对现状的硬质岸线，赋予四湾特色的滨水生活，并进行多维水城单元的重构，营造一条有空间进深和段落主题的活力岸线。从夏天的城市浴场到冬天的冰雪乐园，共享四季可游、全域可赏的超级海岸。结合历史岸线绿带、公共复合轴以及三个 TOD 节点，构建一带、一轴、三河、四湾的总体城市空间结构。结合本土优势、发展目标与路径，将产业进行合理细分，以港湾为空间载体，催生出完整的海洋产业生态系统。先进科创湾，长老山下的创新乐土，低密度的建筑组团，镶嵌在山海之间，相望而生。山间野趣，为科创人员缓解一天的疲劳。未来生活湾，工业岸线被改造成自然的公园，成长为三四突堤之间的宜居生态社区，再现了历史之福的自然岸线之美。三突堤的超大尺度，被两侧的港湾和一个复合功能的中央绿轴所消解。这是一个滨海的潮汐植物园，同时也是公交慢行一体化的微枢纽，可以承办会展、博览，策动城市事件的发生。海港乐活湾将成为未来烟台最吸引人的旅游目的地，原二突堤成为港湾中的海岛。作为知府湾的点睛之笔，它可以成为环渤海碳中和峰会的会场，也是烟台市民冬假日首选的滨海滑雪场。海思城市门户是未来知府的金融创新高地，多维立体的城市底盘，面山望海的空中客厅，赋能企业协同创新发展。烟台站交通枢纽，包含站前广场、地下公共客厅、海事商贸中心等，作为从铁路交通进入烟台的第一站，开放、灵动、紧凑、高效。国际邮轮母港是烟台的海上枢纽门户，模块化起伏的单元屋面创造了大尺度流动空间，
在此等候游轮，可以回望最美港湾的城市天际线，亦或步入生态公园，感受成也一绿的仙境绿港生活。文化风情湾，烟台山和一突堤之间，这里是知府开埠文化的发源地。屹立的灯塔与灵畔社区科技中心相呼应，见证着历史与未来的时空对话。这些港湾共同构建了知府发展的新引擎。与此同时，我们应对未来的不确定性，采用渐进式开发模式，针对不同客群提供相应功能配比和开发强度的空间产品单元，避免短期内大拆大建，在城市中构建可持续可复制的产城模块，营造小尺度通山水的未来社区。知府湾的城市设计承载着历史的厚重、现状的复杂和对美好未来的期许。我们真诚希望通过一个兼具前瞻性和落地性的方案，实现知府的重生。往事越千年，秦皇汉武，登临观海，夜食寻仙。今天，山海依旧，换了人间。知府湾正在以全新的姿态破茧而出，拥抱世界，蝶变为人民的乐土和家园。